进来，吃饭。哇，真的，每次都是你们请我在各个城市吃饭嘛。那这次到了湖北，我作为叫什么东道主，邀请大家来品尝一些湖北的美食。我就不吃了，你们来吃。我点了一些比较有特色的东西，我今天就负责喝茶，然后你们就负责吃，好吧？我觉得首先这个就是最有名的嘛，这个热干面嘛，大家都很熟悉了，可以拌一拌。那就要一道一道的来尝一尝。为什么我说热干面一定要非常快的吃？就是最好是不要点外卖，而是去店里吃，因为它这个现煮嘛，在那个面还没有完全把水分都吸收掉的时候，就要赶快吃。所以每次吃面的时候要很快速，就争取能在5分钟之内把热干面吃完是最好。我每次吃热干面实在是觉得太干了，好了，这种时候就找家里的一些，比如说醋啊，哪怕兑点水都可以。这个是襄阳米粥面，这个也很有名的，很好，湖北的一个特色的面。我真的觉得你的歌迷太有才了。其实还有一个特色，但这个特色在实验，叫做三合汤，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吃法，就是它里面是放了重庆的那个萝卜，红薯粉、牛肉片和饺子。对，应该还有个萝卜吧。有了面4个菜。这个是我昨天早上吃的早饭，豆皮。我感觉通常10点，如果你没起床的话，应该就吃不到这个菜。但通常豆皮是在我们早上都是在那种一个店门口，然后有一个大锅，有小豆干，然后还有那个皮，还有一个像蔬菜一样的东西，我不知道是什么。这个是蛋酒。对，但这个没有加糖。啊，这个没加糖。这个蛋酒也是湖北的经典，早餐要配这些。这3件套是8分饱，那你10分饱应该是。10分饱，我其实还应该再点一个豆腐脑。如果没吃饱的话，我就会再加2个豆腐。好吃的热干面能做好是芝麻酱，湖北的芝麻酱都是要早上2、3点就开始熬那个芝麻酱，熬到早上的时候就直接拿出来就开始卖了。那个芝麻酱就很浓香，而且很重。鲫汤鱼一道还好的一道菜，但是它是个武汉很有特色的一道鱼。湖北有很多有名的鱼做法，比如说鱼头，还有比较有名就是藕了，藕汤之都湖北，汤比较好喝，然后配点排骨，又鲜但是味道又比较浓郁。我觉得湖北的口味还是算我觉得算偏重的，所以它基本上它的吃的东西都是比较带点重，除了热干面，但是热干面我觉得它也是有它自己的一个独到的一种性格。上次我说的这个豆腐脑，加糖的豆腐脑，你们都没人吃甜的，你们所有人都吃咸的豆腐脑，不吃甜的豆腐脑的人就尝一尝甜豆腐脑吧，真的很好，感受一下，要把它拌一拌，均匀一下，就跟那个蛋酒一样，浓浓的，然后有点豆香的感觉。豆腐脑它不像瓦最面上，而是瓦它最底部，面上它没有味道啊。是比咸的好吃，我觉得。我觉得接下来这3道菜呢，那你们就尝一尝。一个是菜台，这个好像是仙桃的一个什么3件套吧，有鱼有什么粉蒸肉。反正我对一通了点，我说湖北，尤其是武汉比较有名气的应该是它的小龙虾，而且湖北小龙虾是要专门吃蒸虾。其实武汉人不太吃麻辣的小龙虾，因为只有蒸虾是能够最考验这个虾的鲜活程度。因为蒸虾你那个壳头一拽下来之后，一咬那个肉就直接就出来了。像麻辣的什么，就是那种虾，它各种加工完之后，它其实那个真虾和死虾很难分辨，只有蒸虾是吃的最方便。然后而且那个肉质是很紧实的那种肉。演唱会结束之后晚上我可以请大家去吃那个湖北的龙虾，虽然这个季节不太适合。鼓掌，好。